在中国好声音乐坛上出众者汪峰、那英、刘欢、杨坤等不仅在圈内有了一定地位，台上台下可是非常受人喜欢的。而这一期新的老师除了周杰伦和哈林以外，还来了2位，一位李健和谢霆锋的加入，也给舞台带来了不一样的色彩。而这一期的歌手实力可谓非常厉害，每一位歌手的作品都是非常棒的，让听众感觉如痴如醉，仿佛身临其境一般。优美的音乐可以美化心灵和灵魂，唱歌最大的程度就是要做到人和歌合二为一的境界。第1名光辉岁月谢霆锋战队，开口燃爆全场的声音，回想起了当年的黄家驹，非常熟悉的感觉，也是大脑中美好的一种回忆。就算时隔多年再来唱光辉岁月，都一样动听感人。黄家驹的经典永远存在我们的心中。第2名魔鬼中的天使康树龙，他在这首歌上做到了能够颠覆原创的一个完美境界，在原有的基础上精益求精，突破自己，不仅有着自己的风格和唱歌技巧，从而让大家忘记了原唱，唱出了沧桑、痛苦、心碎的感觉。一首好歌就该这样演唱。第3名作曲家刘俊阁，这位歌手是唯一一位能2首歌上榜的一位。谢霆锋打击的乐器与刘俊阁一起表演，而他非常轻松完美的唱法和慵散一般的声音，本身这首歌就不火，后来被刘俊阁演唱完后带火的一首歌曲。第4名隐形的记忆，但曾尼玛嗓音非常轻，加上他本身丧式的歌声，给人带来优质高原般的天籁之音的感觉。闭上眼用心去倾听，让有众安静下来，可以接受一场洗礼的心情，就像身处在高原坡下河流的源头之间，让人心旷神怡，仿佛时间停止了，人也痴痴如醉。第5名 No Fear in My Heart 刘俊阁，这是他的第1首歌，一登场就惊到导师们，已经演绎到了人歌合一的境界，不仅仅非常有实力，感情也很投入。开头的音乐让人感觉不一样的声音，非常具有磁性，也感动了所有人。在他的最后一声，唱出了浴火重生般的感觉。